成都动物园有3只大熊猫，2个男生加盼盼和金玉，1个女生杨邦。今天上午发视频的时候，就有网友说加盼盼看起来是不是有些瘦，可能是镜头里面拍起来看着比较小吧，到现场来看3只的体型都是很正常，圆滚滚的。其实在四川这边大熊猫都是不愁吃的，唯一的问题就是场地很小，它们的内舍都是特别小的，尤其是金玉和杨邦，中间这个场地对比起来稍微会大那么一点点，但是一直是空着的，没有熊猫进去住。加盼盼的这个场地是一个圆形的，这样视觉上看起来会稍微大一些。加盼盼是内舍的房间，看起来会稍微大一点，但是外舍的院子应该就是他们3只当中最小的了。动物园的开门时间是8点钟，我也是8点左右的时候就到了，然后他们打扫卫生的时间是接近9点。视频拍摄的时候我是加了水印，在左下方有可以看到时间和地点。3只大熊猫的视频今天上午都已经单独发过了，想看他们单独的视频的话，可以去主页这边看了。下面的视频就是动物园这边的一些其他动物。